新闻一开头，咱来看国民党嘅立委罗秀蕾，搁再讲出桃园机场第二航站公开4000几万来买一个空调嘅冷气系统，结果到即马7年啊，无验收，我那无咧用，即马规个系统拢已经洗身，咱该开2000几万来换新，实在是有够离谱。桃园机场立航下空调，何立伟查出，要了4000多万收费，空调系统竟然7年拢无用，而且都已经洗身了。在空调上装冷气，那花了4000多万去装，那一天都没有用过，现在都生锈了，现在根本都不能用了，连验收都没有，连验收都没有。立航站空调日前才发生登记的事件，即阵又传出开出些钱买空调系统，拢无得用，完工至今连验收拢无通过。即阵系统开始失灾，又要开2000多万块来换零件。对此，航站表示，其实部分空调系统已经得用，唔是讲完全无用。有不能用是确实是故障。确实是故障，会有跳电的情形。那我们都在这个采购零件，在做修复的动作中。另外，机场也和立委怀疑，一航下使用的电力系统规格跟市面上无同款，怀疑是航站独立特定厂商。不过，航站解释，其实一航下电力系统是民国60几年建制的，当年使用的电力系统本来就跟这阵无同，只是桃园机场一直发生代志。航站表示，未来外包案件会采取通报模式，以便无法度追究责任。记者综合报道。